10月19号是秀林乡泰鲁阁族感恩祭典，并且在水源部落扩大办理。为了迎接乡亲和游客的到来，各村也烹饪出食道在地的传统美食分享给大家，除了能够体验文化之外，让大家能够吃到最传统的佳肴。泰鲁阁族的族人们早期都住在中央山脉西方和东方，是属于高山的族群。在秀林乡泰鲁阁族感恩祭典当中，各村则是烹饪出在地的传统美食，让乡亲和游客品尝到不一样的原住民餐点。原住民的美食最主要的是来自我们自己场地，以及我们从山上下来一直到平地这样的自然工坊种出来的产品，都是自然工坊，都是无毒的啊，有机的方式来去种植。所以说今天的人风味餐都是能够品尝到有机这种的东西的话，大家对食安问题一定没有问题啊。祝大家能够今天的感恩祭带我们的美食带给大家分享的一个好处，就是健康与食安的问题是没有问题的。在各村村长的介绍之下，秀林乡长王维贵、秀林乡民代表会主席罗彦林和游客来仔细聆听介绍在地的美食。泰鲁阁族也是分享的民族，就是要把最好吃的特色美食给大家来使用，让大家品尝到泰鲁阁族不一样的佳肴。记者 Joan 徐江报道。